揭開眼一坐起來，新住的角色每條線路每段對白應該怎麼完成它，不可退下，奮勇的向前進吧。原劇情踏上去，路上是好友與我風刮跟雨打，為了大家何不高攀，崇高的都會到達。沿途來重重過關，從無停下。而劇情一篇一章一個故事，一秒印象不可走眼。這裏碰上他，那裏交往過他。重重過關，才能成才捱過追打。從來不需多說話，純從內心，不需刻意的計劃。進發。一揭開眼一坐起來，新住的角色每條線路每段對白應該怎麼完成它，不可退下，奮勇的向前進吧。原劇情踏上去，路上是好友與我風刮跟雨打，為了大家何不高攀，崇高的都會到達。沿途來重重過關，從無停下。而劇情一篇一章一個故事，一秒印象不可走眼。這裏碰上他，那裏交往過他。重重過關，才能成才捱過追打。從來不需多說話，純從內心，不需刻意的計劃。沿途來重重過關，從無停下。而劇情一篇一章一個故事，一秒印象不可走眼。這裏碰上他，那裏交往過他。重重過關，才能成才捱過追打。從來不需多說話，純從內心，不需刻意的計劃。進發。